跟大家分享一个咳喘病的议案分析。那么现在呢，天气也逐渐变凉了，咳喘病的这个患者呢也越来越多。那么我们知道这个秋也属金啊，肺也属金，秋燥最容易伤肺，所以呢，一到了秋冬季节啊，这咳喘病的发病率呢就逐渐增高。那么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议案呢，这个患者呢就是一个男性啊，72岁，他呢有这个咳喘病史啊，已经10多年了啊。以前呢是慢性支气管炎，今年呢也是最近1个月，因为感冒啊出现反复咳嗽喘啊，逐渐加重。来我这的时候啊，他的主症呢就是咳嗽、喘憋啊，有的时候这个喘气儿困难。然后呢，有咳痰啊，痰呢有的时候是黄的啊，有的时候是白的啊，黄白相间的一个痰。进来的时候啊，我就发现啊，他这个胸廓有点饱满。那么我们说这个胸廓饱满的时候啊，就是形容这个筒状胸啊。他这个筒状胸呢，说明什么？说明他这个支气管时间啊，支气管哮喘这个时间比较长啊。然后呢，出现了这个慢性阻塞性的肺气肿，有点慢阻肺了。所以说出现这个胸廓饱满啊，前后径啊一般粗，大便干啊，一般的2、3天一次。再有呢就是纳擦啊，吃饭啊吃不下去啊，没有食欲。然后查他的舌脉啊，舌红苔黄厚啊，这个舌苔特别厚啊，上面还敷着一个黄苔。然后脉呢是个弦滑脉啊，我们说弦呢主要是主肝。滑呢主痰湿啊，这个人痰湿比较重啊，痰湿比较重，所以这个既有火热啊，热象啊，红啊，舌红苔黄厚啊，既有热象又有痰湿，所以呢，在这个辩证当中啊，我们主要他肺脾气虚啊，一个长期的支气管患者，他肯定是肺气不足啊，肺脾气虚，现在是痰热蕴肺啊，我们说这个有痰湿的症象啊。有痰啊，又有热啊，这个舌红是热啊，这个滑啊，这个痰湿的体质都是这个一个痰湿的症象啊，所以它这个有痰热蕴肺啊，所以在治疗的时候啊，我们给它这个健脾益肺，健脾益气啊，我们常说这个脾为生痰之气，肺为储痰之气啊，实际上这个痰从哪儿来的？从脾来的啊，脾主运化水湿，水湿不化，聚湿成痰啊，所以说。储存在肺里啊，所以这个脾为生痰之气啊，肺为储痰之气。所以中医还有叫什么？叫培土生金。为什么叫培土生金呢？土和金啊都是五行属性啊，土生金啊。我们培土生金呢，就是补脾啊，来这个益肺，就是培土生金的意思啊。然后呢，用清热化痰啊，把它的这个热清了啊，痰湿化出去啊，这个咳喘呢自然就会平息。那么在方药当中啊，我们用了大柴胡汤啊，和上麻杏石甘汤啊来加减。这2个方子啊，都是《伤寒论》的经方啊，《伤寒论》的经方，在治疗咳喘病的时候啊，也是我比较喜欢用的啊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大柴胡剂啊，我们说这个它是有点脉弦的症象。啊，是与肝有关啊，疏肝理气啊，要疏肝理气，把它气得降下去啊。用柴胡剂，另外它这有大便干呐啊，大便干是什么？大便干就是这个常湿濡润啊，胃气不降，2、3天才大便一次啊。所以我们用大柴胡汤，而不是小柴胡汤啊，用大柴胡汤让这个一个是疏肝啊，一个降胃气啊，然后呢润肠道，然后再合上麻杏石甘汤。这里面的麻黄啊，就是宣肺止咳平喘；杏仁降肺气啊，石膏清热啊，甘草啊缓急啊。所以这个麻杏石甘汤啊，加减啊，加上一些止咳平喘化痰的药物。那么这个患者用药半个月之后啊，这个咳喘就渐渐的平息，然后痰也慢慢少了。这个患者呢岁数比较大啊，他大便干啊，他有的时候他受不了，然后呢吃饭啊也能吃了啊。总之来说吧。这个半个月之后呢，效果就比较明显。好的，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。好。